媳妇背地里打电话，偷偷过去听听他在说什么，竟然又要去打麻将。可以。半个小时就去想的美吧你。你不能去了。看我不跟丈母娘说，好好收拾收拾他。哎，不行，这姑娘，你又要去打麻将了，不干活了，打麻将，刚才打电话跟那小姐妹儿去了，半小时又去打麻将。你听我说，你不行。 十分钟后，你不是来没来？这哪去了？咱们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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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快快，藏起来，藏好，藏好，来。天是个好日子，嘿嘿，哎呀，可算出来了，给我接打电话，确实挺好。一会儿看你还美吧。 喂，王姐，我终于出来了。哎呀，这俩人给我看的可紧了，可算出来了。把位置发给我。对，位置，发给我。还有十分钟，可以动了。哎，行。对，你们先喝口茶，我出来了。再给我十分钟，今天晚上咱们玩到通宵，好吧？必须凑够他。好久没玩麻将了，手都痒了。好好好，先不说了，挂了哈，我要出发了，拜拜。 妹妹的坏，别说你打麻将，打麻将，你瞅你，我说不说都我之后可知道了，这是你，这是你要是他忘了，逮着了吧，逮着了吧，逮着了吧，打麻将，打麻将又打麻将又手痒痒了，去打麻将，赶紧说不上，俺待会后边听着，都听清楚的，还忘记打麻将，还好久没摸了，还玩通宵，是你说的吧？啊？我打电话了吗？你们打，我刚才都拍下来了。被你们两个买雪糕吃，大热天，你们应该得满头汗。 我听完你打电话，俺俩一过来等你了，我就知道你要去打麻将。你还来丈母娘家干活，干什么活？你不是干活的吗？我干活，我干活，你干嘛？我出去跑，我出去兜兜风，天气太热了。你忒早还没去找我说，妈妈，你一会儿不在，你也找你可挺不，我说信了吧？信了吧？凭什么晚上动不动就消失？去打麻将，信了吧？他说他不在，这会儿这这，他说我上车，他说我要没你看着。妈，让他祸水你的。 祸水你了，去干活去。昨天没让你祸，今天必须得祸哈。快下。不行了，然后你快快快快快！你找你找你找，天天人上。我就你好好的干活，来，你好好干活。刺激。